不知情的驾驶集体逆向，桃园八德原本有一条双向道路是在今年5月18号改成为单行道，但是很多民众其实并不知情，还是习惯开车来经过这个地方，却让当地居民看了这样的画面胆战心惊，因为车子一辆接着一辆逆向开过来，也吓坏民众拍下影片po网，希望类似情况不要再发生。车辆一辆接着一辆，但仔细看看地上的箭头，他们全都逆向了。他们说：“哎，奇怪，怎么不能进去了？之前没有宣导。”我们周遭邻居到他来画改标线，我们才知道什么要改单行道。夸张情景让当地民众胆战心惊。为何集体逆向？民众毫不知觉，原来跟近日交通动线调整有关联。事发地点在桃园八德区和平路上，原先是条双向道，但因为路行还有停车空间不足等问题，今年5月18号起全改为单行道，但似乎宣导不足导致乱象上演。先将由东往西方向的一个远灯的一个耗制杆的一个灯面来做一个移除加装的相关的一些禁止牌面。集体逆向让当地民众抱怨连连，交通局提醒虽然目前在宣导期不会开罚，但请大家注意新的路线规划。另外在南投已有停车格引发热议，车辆半个车身超出框线，格子宽度不足，周围还满是杂物。原来画车格时民众物品没有清干净，后续会补画，不让小小车格引发民怨。记者桃园南投综合报道。